突然安静，不是因为你不想说，只是有些委屈，已经压太久了。你总是笑笑地说没事了，我可以把难过这小小的藏进没人看的抽屉。白天还能好好的，晚上却忽然失去力气。有些话卡在胸口，连呼吸都变得小心。其实你不是想要谁拯救，你只是想有一个人，在你快掉下去的时候，轻轻对你说一句我在这里。可不可以在你脆弱的时候，让我不要放开手？可不可以当你眼泪掉下来，别再一个人承受？你不是故意难过那么久，只是心里的伤口一直没有人轻轻碰过。如果你累了，如果你痛了，我会在这里慢慢接住你。终于明白，人不是不会痛了才叫长大，而是有一天终于有人看见了你藏很久的害怕。如果世界太安静，至少让你知道，有人愿意